你的命格不凡，今天能刷到这条视频绝不是偶然，很多人花尽心思都学不到的动作，我今天愿意传给你。它叫环阳勾，一只手压住另一只手的无名指和小指，中指尽量往掌心方向勾起，每天30下，坚持1个星期，你就会发现身体正在悄悄发生变化。这不是随便能学的动作，能学到就是缘。学会了，留下一个感恩尼斯，点个预约和爱心，让我知道你是那个对的人。